多謝天父，多謝天父，讚美天父神嘅愛我哋嘅，你關心我哋嘅，你知道我哋嘅需要，壓傷嘅蘆葦你唔會折斷，將殘嘅燈火你唔會吹滅。我哋幾困難都好，我哋倚靠你，掹住你，放下重擔，應當一無掛慮，將重擔放低曬。只要凡事直入禱告祈求和感謝。將自己所要嘅告訴神，神所賜出人意外嘅平安，必在基督耶穌裏保守我哋嘅心懷意念。耶穌，我哋就放下重擔。你將啲重擔提出嚟。我專心仰望，哈利路亞，哈利路亞，主耶穌，我知道你深深愛我，我的心愛慕你，你是我。一切，我是你背面上宝石，也是你眼中的仆人。我的心献给你，完全属于你。放低一切重擔，耶穌釋放我哋嘅靈，叫我哋輕省，將我哋憂傷攞出嚟。耶穌叫我哋輕輕鬆鬆，靠住耶穌得勝，生命神啊，我嘅生命喺你嘅手中。人算什麼？你竟顧念他；世人算什麼？你竟眷顧他。其實我哋都係算不得什麼，我哋有嘅一切都有一日都會失去。但我哋捉住神有永遠一切，捉住耶穌，我哋今生可以得到平安、精神、力量。我哋捉住耶穌，我哋可以得到耶穌嘅安慰、醫治、祝福。神為愛佢嘅人預備嘅係眼睛未曾睇見、耳朵未曾聽見、人心未曾想過。好多人信耶穌唔知呢樣嘢，佢以為咧就係愛世界啊，追求世界嘅。咁咧就總之成蘇啊，上得天堂啦。佢冇諗到咧，佢愛世界咧，其實佢會受苦嘅，因為佢世界嘅罪咧纏繞啊，佢係痛苦嘅。如果喺最終唔悔改，係可以失去救恩嘅。咁所以其實好慘嘅世人咧，即係就算有啲人話基督徒，但係佢嘅生命係跟從神咧，其實好慘。神一幫我，睇到我依靠神最緊要。很多人就以為靠自己才有把握，但是當我們依靠神的時候，反而神的祝福，耶穌放低重擔煩惱，耶穌我們放低重擔煩惱，我們將重擔放低神，耶穌多謝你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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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讚美你，神的愛，你醫治
前我哋專心仰望啊！你才係啊！我哋專心仰望啊！全心仰望。有失俾佢呢個歌出嚟啊，其實好慘啊！好慘咧，但係佢好慘時候，佢係親近神啊，神與佢同在啊。咁咧，神就凡事祝福佢。即係佢雖然咧，佢係自己佢有佢嘅歌出埋，成班一齊出埋。咁有時我哋俾人出埋，但係咧神俾翻我哋，我聽神話就神會俾翻我哋平安。主耶穌，你祝福我哋放低重擔，放低所有嘅罪，專心仰望耶穌。让我们的心轻省，奉耶稣的名，让我们的心轻省。神啊，赐给我们平安轻省，凡事仰望神，倚靠神，等候耶和华的必重新得来，他们必如鹰展翅上腾，他要重新得来。神啊，你帮助我们等候神，倚靠神，专注在神的身上。神啊，你是我的帮助，是我的力量，是我的倚靠，我靠住耶穌係可以有力量嘅，多謝耶穌。放鬆人，你會感受到平安進入你裏面。你越放手咧，個平安就越入嚟嘅。耶穌，我唔再牽掛，我唔再孭住世上嘅路咧。這世界非我家，呢個世界嘅路一日都要過去。我哋就算有曬全世界一切，未必代表我們的生命是豐盛的，耶穌可以賜給我們，就算是很困難都好，都有豐盛的生命。耶穌，我們希望你，耶穌，求你醫治安慰，醫治安慰我們的心，讓我們依靠耶穌。耶穌是我的幫助，是我的安慰，是我的力量，是我的生命。我的生命在神，我的生活在神裡面。神耶穌來叫我得生命，或者得的更豐盛。耶穌來就將生命賜給我們，叫我們雖然受逼迫，約瑟在埃及做奴隸，後來又坐監，但是當他倚靠神，神就為他開路。有時世上的事我們捉不到的，你就是耶穌，我捉不到，我就是捉神力，你要給回我，就算我一切都沒有，我有神萬事做。其實有些人都是的，他們世上的事都一路走。那當然我們靠耶穌，我們越有平安就越能夠幫處理問題，我們越沒有平安就越不肯就越處理不到問題，越平安就能夠輕省平安處理，由和講說話，咁就更加容易挽回啊！更加容易挽回。耶穌，你嘅平安充滿我嘅心。
耶稣，你的平安充满我的心。啊，哈利路亚。能够圣灵充满我心，能够圣灵释放我，能够圣灵融化我心，恳求圣灵爱遍我，恳求圣灵充满我心，恳求圣灵释放我，恳求圣灵融化我心，恳求圣灵改变我，即系恳求圣灵软化我哋嘅心，释放我哋嘅重担，改变我哋，恳求圣灵充满我心，恳求圣灵释放我，即系谂到重担走晒出嚟。恳求圣灵融化我嘅心，融化我心，恳求圣灵改变我。耶稣求你帮助，耶稣嘅名祝福，将重担我走，主你嘅恩典临在，你嘅能力临在，帮助我哋重担我走晒，所有嘅烦恼离开，所有嘅唔开心离开，帮助我哋得释放，帮助我有平安。耶稣，我哋需要你，我哋需要你，我哋多谢你。到神的平安，神的轻省，神和他一起，耶稣加力给他，陪伴他，与他同坐。耶稣，你再一次就呼叫耶稣，然后好像将重担叫晒出来咁啦。啊，哈利路亚，将啲重担叫晒出来。啊，哈利路亚，啊，哈利路亚，啊，哈利路亚。哈利路亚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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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多谢耶稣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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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利路亚，多谢耶稣，耶稣释放我哋嘅灵，叫我哋轻省，
釋放我哋嘅靈，叫我哋輕省平安。釋放我哋嘅靈，叫我哋輕省平安。使個能力降喺我身上，恩待我哋，原諒我哋，醫治我哋，與我哋同在。耶穌，我哋需要你。耶穌，我哋放低一切重擔煩惱，放下一切重擔煩惱。哦。釋放我們的生命重擔，所有重擔都釋放出來，所有煩惱都釋放出來，所有重擔，如果有拜過任何偶像的，奉耶穌的名，任何的偶像的邪靈都要離開，有拜過任何的偶像，任何的觀音的邪靈都要離開，黃大仙的邪靈要離開，佛教的邪靈要離開，道教的邪靈離開，廟宇裡面一切任何的儀式所帶來的邪靈都要離開，就釋放我們，脫離一切黑暗其勢，一切魔鬼的勢力，讓我們得以自由，讓我們輕省平安，讓我們輕省平安，將重擔攞走。多謝耶穌愛我們，歡迎耶穌愛我們，歡迎耶穌愛我們，歡迎耶穌祝福我們，歡迎耶穌同我一起。耶穌，我們多謝你，讚美你。耶穌，我們多謝你，讚美你。感謝讚美天父。將你重擔呼召出來。哈利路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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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Hallelujah! Hallelujah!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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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多謝耶穌，多謝耶穌，感謝耶穌，耶穌釋放我哋，耶穌賜平安俾我哋，我哋冇擔子冇煩惱，感謝主，祈禱奉主耶穌聖名，阿門。你覺得點啊？